这一次没有哭，算是我进步了，就是。Hello， 我们现在在潮白河旁边，准备要开启我第一次的皮划艇体验。这个又是帕老师给咱整的活啊！哇哦！哇，因为我特别喜欢这个皮划艇，所以我可能好多时候看你在那做广告，但是他也不找我做广告。我们买了一个黄色的，因为在户外，其实越明亮的颜色会越安全。这个可以坐下2个人加2个大人加1个小孩。如果百夫愿意的话，其实他也可以坐在中间。打进去了。对，它只是因为太大了，所以。谁说玩皮划艇不用腿的？现在胡云舒已经快把气打完了，然后我发现确实里面是有气袋的，可以通过一个压缩气袋的方式给它充气，但是就是辛苦胡云舒练腿了。我觉得我打的已经差不多了。能拿动，能拿动哈。然后接下来我就装上垫子，先装垫子后装气。摸摸啊，听起来还是比较稳当。哦，忘了跟大家说了，这个船它的名字叫做诺亚，是帕老师为它起的名字。那是尾部，这是头部，是吧？一个屁屁垫。哦，这个是有魔术贴粘在一起的，是吧？很像你的那个什么磁吸的睫毛一样。啥？哦，粘得紧紧贴贴。感觉这就是你的船，就特别像。粘后头。舒服吗 ？Hello。船头包装在船头。我在拴这个绳上真的远远不如胡金树的灵活，很结实。要把这个鳍塞进去是吧？嗯。好的。一定要把所有的绑带绑到最紧。OK。OK。下水。能不能把脚放上来？那直接搬过去了。我去拿，你在后面拖。好累。你给我一个。别动。哎。这样。您帮一下，我有点怕水。我有点怕水。来个2。哎呀，别稳这个。哎呀。我坐进去会更稳。哦。啊？别紧张，别害怕。我整个人又开始在水面上僵硬起来了，主要是我不敢动它。没有，我上去就好了。啊。我能喝口水，我们再出发吗？我很紧张。这样滑吗？我不动，你先来。那我掉头了啊。咱俩一块儿不老差点。那怎么一块儿啊？一，左，停。来，右，左，右，左。我不敢，你让我在水面上熟悉一会儿好吗？好。我想戴上墨镜，可以吗？可以，你可以在船上做任何事情，就常走。相信你老公会救你。我老公可能会救我，但是如果手机掉下去，没有人能救我的手机。小鸭子哎，我们都在水上努力的生活。接下来呢，就由我来给大家进行一些皮划艇上的解说。大家不难发现，后面有一个人正在
滑，哎，就是帕老师给到他一个镜头，因为呢我还是很怕水，所以我在上面说话的时候就会特别紧张。大家可以看到我的这个脚啊是基本上可以伸直在这个皮划艇里面的。然后正前方呢，这是我们的储物包，是防水的。然后这个是手机支架，本来是把手机架在上面的，但我总怕手机掉下去，所以就给撤下来了。哇，那竟然有小孩子在游泳。我滑的还蛮好的哈，这一次没有哭，算是我进步了。就是我觉得我们在往城市近了飘哎，因为今天我们很机智的带了音箱来，然后就发现生活变得很不一样了，好惬意啊。有个很有意思的事情，婚姻树是不敢回头的。我回了。你转了只有不到90度。是吗？我很努力的在回哎。你要这样转吗？好危险哦！这样我会摔。哦，不会摔下去。对啊，这个很安全的。我还是在水面上，对于晃动这个事情是内心有一丝恐惧的。而我已经和水融为一体。Be water。就是在水面上等落日的感觉太爽了。你像躺着滑哎。现在我们身后是城市了。正前方是落日，这就是生活吧。太阳快要落山了，看起来今天应该是不会有火烧云，但是会有镶金边的云，也很美。现在不光是云向着金边，辣辣也是向着金边的。你朝着太阳划过去。快要落日喽！我们两个人都变得红彤彤的，好美哦！现在从你脚上滴下来的水也是金色的。胡银树在划宝宝金水。哇哦，好美哦！马上就要日落了，咱们还没有划到岸上，心里就是一个紧张啊。我们好像马上就要划回到我们的始发地了。因为出发的地方有一个小红旗子拴着，我们现在距离目的地可能还有个1公里，啥？几百米？划一划。我们的船也开始因为天气的降低，就是它的气会越来越收缩。啊，不会有危险，但是就是会有点皱。来，让他知道没有，不是说一定是这个线儿。哦，牛逼！来，哎，好。第一次皮划艇，耶，成功！啊，最麻烦的部分来了，要把它收起来。对，苦中作乐吧。哎。